2011年的这个，现在我们把它开到场地上，非铺装路面，试一下底盘的声音。我带的是无线的麦克风呢，大家也听得出来的哦。每台车我们把它拍得更明白一点，更透明一点，给大家听到来自底盘的一个异响程度，以证明给大家看我们的车的准备状态是准备到什么一个程度。我们从这里过去呢，也就是铺装路面，试一下它的直线行驶的稳定性，然后再到场地上试它的底盘异响程度。好了，我们上车，安全带给它系上，1档，放手刹，挺好开的这个车。车好就是好开。我们把那个车窗玻璃全部关闭，听一下内饰的一个风噪，还有噪音。现在是2档的3000座，进3档，现在是2000座。现在我踩到3000座，3档3000座，听一下。4档，风噪不多啊，这个车直线稳定性挺好。整个底盘带给我们的是那种很厚实的一个感觉。这就是底盘良好的一个行驶状态了。如果说你底盘松散的话，车辆就会往左或者往右这样子的晃飘，然后2只手死死的抱这个方向盘，很紧张的那种样子。当我们看到一个人的坐姿，他显得很轻松，那就可以看得出来，判断出那个车的底盘程度了。因为它好开嘛，我们就不会紧张了。现在5档了，5档80码2000座，噪音风噪不大啊，90码。好了，铺装路面我们试完了以后，我们进场地，去感受一下底盘的一个异响程度。大家仔细听，现在我就不说话了啊。底盘不会像那种铿锵的烂响，像敲锅碗瓢盆的那种声音。你底盘不好，一进这种场地，就会听到那种像敲锅碗瓢盆一样，叮当叮当的响。多试它几圈啊，老铁们，给你们了解到它整个的车况。这个车真的好开。我头都转晕掉了，呵呵，可以了。这就是它整个底盘的工作情况了，没有任何的异响了。底盘上的检修我们花了3000多块，这就是出自我们手上准备出来的一辆精品车。车身面漆80%以上都是原车漆，达到了一个精品车况的级别。听声音就听得出来的，都是铁皮啊。叶子板、引擎盖我们做了花痕的补漆，两边叶子板啊，两边叶子板。其他就没什么了。现在车呢，整车状态达到了一个良好的状态了。如果说大家对它感兴趣的，视频下方留下你们的评论或者给我私信，关注我，每天和大家分享不一样的用车经验和一起准备检修车辆的一些小技巧的分享。我是成林车世界，一个只专注山林、猎豹、纯硬派市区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一个爱玩越野、爱弹吉他、爱唱歌、
二修车的二手车搬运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